少年囡仔若准犯罪，会互人送去矫正学校接受感化教育。事实上，因出来了后，若准无教育辅导单位含因接触，就有可能就会登去本地生活苦啊，或者是对社区学校的适应出问题，就较会出现这偏差行为。专家学者是呼吁政府就要建立完整的支持网，保障这司法少年离开矫正体系了后，会当顺利登去学校甲社区。 少年囡仔若是犯罪，会互人送去矫正学校进行感化教育。不过，民团指出，这些囡仔出来重新登去到社区甲学校的过程当中，若是司法教育等等的单位，若无随密切接触这些司法少年，就较容易出现偏差的行为。毛立委认为，工课交接若干若透过公文书面，学校甲社区嘛常常袂当确实理解司法少年的需求，立法以高升会拜三开会议。 就有专家学者讨论司法少年过渡制度的问题。其实，在空窗期，其实就是会我们的经验就是说，这样的孩子就会越玩越大。他可能一开始其实他接触这一群朋友，他可能不会吸毒，到后面他会吸毒。今仔我们想要检讨的是讲，这资料转型加到关系转型作为有够无？了过度教育，你各县市伫执行的时做干嘛无足好诶？为各县市就。 为头的中介教育来转为过度教育，啊，毋过无执行较足好诶。另外，部分司法少年咧登去到原生家庭、甲学校进前，若经过教育局的评估，有需要先安置到合作式中途班，还是中介教育学校等等。专家嘛建议安置结束以后，应当爱去重视司法少年敢有恢复稳定的生活，也是甲社会建立关系无，才通落实甲保障儿少的权益。可能重新界定。 你的关键绩效指标有可能是到底有没有逐步的稳定，有没有重建一些规律生活习惯，或在建立关系或他基本的生活功能上，有可能有一些不同的改变。民间团体希望政府要建立完整的司法少年支持网，保障大司法少年离开矫正体系了后，会当顺利登去到学校甲社区。记者郭正阳、王志光台北报道。